关蛋出炉。开场呢，我们前面已经做完早餐了呢。嗨，我是阿心音。我们今天的影片呢，是要来跟大家分享我最近呢，居然成为了一个早睡早起人士，居然超级夸张的。你都知道我是一个超级夜猫子，日夜颠倒到不行的那种，就一天可能只有一点点的白天。在某一个瞬间开始，我突然变成一个早睡早起的人。我等一下要给你们分享到底为什么。我现在要先吃早餐。半熟好像还不错。我决定呢，要先来耍个废哦，各位。因为我今天没有什么工作，因为我前几天已经连续忙了很多天，每天都超满这样子。然后今天就是一个小小的休息 time 这样子。我又要来洗衣服了，每次的 vlog 里面都会有这个行程，我又刚好累积了很多的衣服还没洗啊，忘记拿洗衣袋，我还没拿洗衣袋。Come back home， 回来了，洗衣袋。我跟你们讲，我会突然这么早睡早起啊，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是某几天都是熬夜熬太久，有30个小时没睡觉，之后的那个 timing 是大概晚上10点左右，直接就是洗洗睡，就到了隔天早上8点自然醒，就是因为这样子。突然调回来了，我那时候不是做过早睡早起7天吗？才1周而已。我那时候心得不是说超级痛苦，每天都心情差这样吗？但是我居然已经快要2周这样早睡早起了，而且是没有拍影片，就是听起来是一个非常自律的人生，对不对？但是其实就只是因为今天熬夜熬到爆炸，然后突然就这样子转回来的。那时候我会听到这件事情的时候，他直接传一个讯息说老了。好像是，反正也蛮快乐的啦。这样早睡早起，里面要加这个香香豆，这用这个洗完真的是，你衣服会超级香。每一袋都放一点进去，好开心哦！我今天没有什么事情要做，哎，我好快乐，很放心的玩。很多人留言说喜欢看这样子漫无目的的日常，我也觉得留下这样子的记录蛮好的。等我老了之后啊，这些影片都会是宝贝，你知道吗？老了之后我就可以跟这儿子女儿就炫耀，我当年就是这么的美丽。我们老了之后呢，就会常忘记一些事情。如果有这些影像记录的话呢，细小而美好的事情就可以被记录下来，未来的自己呢，就可以透过这些细小美好的事情来疗愈自己。好，我装好了，我要去洗衣服了。你们发现我的床单换了吗？换成这个明亮的颜色，夏天就是要明亮的颜色，而且我已经看腻了这种很深色的床单这样。我忘记要早晨保养了，都已经过了3个小时，现在时间已经来到了11:24了。难怪我刚刚一直觉得我脸超级干，原来是因为我完全忘记了，我现在整体肤况很好哎。前几天吧，有一则业配的第一句就打说，好可惜，现在皮肤很好，所以我看得到。那句话是真心的。今天试用一下商品好了，很多人就觉得很羡慕说免费保养品之类的，可是那个东西不适合我，我皮肤就会因此烂掉，然后就要变成用更多的时间去把肤质调回来这样子。但是要澄清，是不是那个东西烂，只是你的肤质不适合那个东西。蜜糖毒药论吧，说不定我觉得好用的东西你会觉得很还好，但不代表说我讲的是假的。其实有时候我发那些合作文的时候，有时候会有点紧张吧，有点被害妄想症，会很担心大家觉得我好像接了很多合作啊，想爱钱还怎样。你们大家还是很善良的吧。因为我都是花了很多时间去测试才得出我自己的心得。早上非常简单，只有3个步骤而已。给你们看我最近的皮肤，觉得不错的标准是我的整个这边啊，有一些颗粒感消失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我那时候的状态会是不错的，可以。我现在好废哦，超废。然后我想说，我呢要来整理一下我这个背景，重新摆设一下这样。
我原本这个要拍一支影片的啦，可是我觉得这样就要拍一支的话，就是有点空虚，这样有点没意义。OK， 我稍微整理一下了，就没有叠到很高，先让它整体看起来顺。我有答应过大家，就是要拍我的专辑收藏，我记得这件事情。但是呢，现在我也没办法回台中，因为我的专辑就分两边啊，而且两边的数量都很多，所以我没有办法只拍一边，也比较好回家拍的时候再来一次跟大家介绍这样子。啊，这里面大概7月8号啊，华南市场第二次的筛选，22人。我现在完妆了，刘海是不是很太短啊？早睡早起啊，除了你身体会比较健康以外，就是我发现我早睡早起的时候会做蛮多事情的。如果是像我之前夜猫子生活的话，大半的时间都是半夜，所以我会花非常多的时间在工作上面，然后那一天做的事情就会很少。然后早睡早起的话，我的白天时间比较多，不知道为什么就会想要起来动这样子。像我刚刚做了很多事情哦，可是你们看现在才几点？2:40，离傍晚还有很长时间，所以你的生活就会好像比较充实。我跟你讲，我昨天真的是受不了，因为太热了，我头发已经是流到超过肩膀，已经快到锁骨。然后你们知道我是一个有电话恐惧症的人，可是我愿意拨通电话给那个发廊说，不好意思，现在可以剪头发吗？然后我就直接预约半小时后马上出门去剪头发，这样真的是超 crazy。 现在这样子就是非常清爽快乐。你各位，我现在对打扮好了，然后我现在要干嘛呢？重录夏日男团的那一集，我今天录第三遍。看了第二遍的毛片之后，节奏真的不太好，然后我剪的觉得有点不耐烦，这样，所以我就直接停下动作，决定直接再重新整理一次重录。我觉得很多事情都这样子，只要你感觉有点不对，就是重新再做一次。我录完了。今天口条是真的比较顺欸，我跟你讲真的有差好不好，希望大家平时也都可以非常客观的解释自己。下午4点多我们要来画画，我个人比较擅长的是电绘，但是我们今天要来挑战的是就是手绘，这样我比较不擅长的部分，因为我不是学术科出身的，虽然说我是艺术大学，但是我们的科系是不用术科的。哎，天哪，我都忘记我画过这个嘞 ！Oh my god， 这个是我大学的时候不是有加入志工的社团吗？我们其中有一年的项目是需要募款，那募款就是需要一些赠品给那些捐钱的人，那我就画一些绘本啊，或是一些周边给他们。然后刚刚你们看到的就是绘本一些内容。我今天好像可以来画明星，对不对？好啦，我最后还是选了这张。对，就是我的锁定荧幕这张啊，我很没自信哎，我不知道我画出来会变怎样哎。有一点辣，我也没有辣椒。OK， 我应该还是可以忍受啊，加油，好不好？昨天《机智医生》的第4集已经上了，没错，我现在就要来看。에반초제가수술하고치료한애들이다제일좀닭다리익숙이도엄청좋아하는데오오我看完第4集的《机智医生》了，这一集看完觉得超级惆怅的，金俊文真的太可怜了。但是我跟你们讲，大家要相信这个编剧跟导演，就是他们通常不会把故事写得太狗血。而且我跟你们讲，我最近在追《1994》，弃追了2次，终于又把它捡回来。但我那时候会弃追，是因为都刚好遇到很忙的事情，然后现在把它捡回来看之后，发现《1994》要差不多要看到中后段才会就是比较看得下去，这样子对我来说啦，对不对？我现在要来试试看新的东西，就我没有尝试过的瑜伽，因为最近就是长时间的坐着躺着
之类的，就很容易眼酸背痛，因为很多人有推荐嘛，所以我说哎，不然试试看好了啊。然后我现在戴着眼镜，因为我今天没有戴隐形眼镜会看不到。持续练习，然后缓解。今天是礼拜五，我好晚了。哇，好累。会不会太暗了 啊随便啦，反正晚上睡觉就是这样。我们现在要睡觉了，看到吗？晚上12:50几，我将近2周的早睡早起以来啊，因为白天时间很长，就会觉得说啊，反正离晚上还很久，就可以做多一点事情。我觉得前提是你这个早睡早起是你自动自发的，如果是别人逼迫，这怎么样都不会开心，你知道吗？还有一个很大的转变是比较少负面的想法，可能夜晚的时间没有那么长吧，因为我之前夜猫子就是大部分的时间都在晚上，然后晚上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会特别的感性，我觉得蛮神奇的，对我来讲是有差的，这样在心情上面还不错啦。对，就分享给大家我这个夜猫子突然转性变成一个早睡早起的人。好，话太多了，我现在真的很想睡觉。我们今天的影片呢就先到这边，那如果大家喜欢这样没有干嘛的影片的话告诉我，然后也欢迎提一些就是你们想看的类型的影片，这样子大家记得按订阅分享，然后看你早上睡觉去，我们下次再见，晚安。